现在是早上6点半，来接了一单私单。那老板不是自己有车吗？怎么还叫我拉过去呢？奇怪，他说他不会叫车。然后我是在路边等单的时候，他看见我那里等单台，才叫我过来拉货的。这个货是拉去佛山大荔的，等一下还要拉回来。卸货了，原来是拿来卖的。早上我是6点半出发的，然后跑到现在9点半已经到东平充电桩这里了。我过去佛山大荔那里，然后就30公里，来回60公里，他给了我240块钱。他是拉那些什么废品之类什么东西到佛山那边去卖的，然后回来的时候是不用拉货的，直接把它拉回来就行了。这个单也可以去那里卸完了就可以直接回来了，挺快的，划算。现在接了一单中面去花都的。这单挺快的，半个小时就到了，刚好赶上饭点了，现在还要排队。在花都的时候抢了一单回唐阁，现在在唐阁吃饭，刚好吃完饭就在唐阁这里抢了一单中面去佛山南海的。电话别人接了，我在排队卸货，他这边没人卸货。没人卸货，那那你帮我卸，我给你钱。要20多件，25件要30块钱卸货费哦。可以排查问题吗？其实他这边也有人卸货，但是也要收卸货费。他们现在在帮别人卸货，要等他们卸完才到我。要等的话，我还不如自己卸算了。渴死了。在佛山这里接了一单微面回白云区的，就2件货。卸货。今天感觉搬了一天的货，身上都变臭了。哎呀，加上这个空调，之前说不是说自己修好了吗？都没修好，搞得我现在没有空调吹，热死了。这种天气拉货，多少度啊？38、40度都有了，热死人了。之前修空调的时候，他说，保证给我修好，花了700块钱，结果跟没修一样。奇怪了，他给我修好那几天还是好的，现在又不行了。等我有空我再找他算去。这种天气都没有空调吹，怪难受的，难顶。在广州30多度，38、40度了，热死了。还要搬货，身上都臭死了。8点了，下班回家，拜拜。